各位看官，身前身后事茫茫，欲化姻缘恐断肠啊！刚刚因为心脏病猝死的中国的爱国大 V 张雪峰，尸骨未寒啊，又在舆论场里边掀起了波澜。怎么回事呢？打着这个爱国的旗号的，号称打台湾自己要捐1个亿的张雪峰，被梁宏达爆出来竟然是他的徒弟。梁宏达大家要知道啊，这个近些年呢被中国网友视作是恨国公知的代表人物，他是老一辈的那种古墓派的公知，和那个你比如说那个袁腾飞啊，什么易中天啊，他们啊那是属于一波的啊。这么一个恨国的公知，怎么会有一个爱国的徒弟呢？这个事儿到底是真的是假的呢？而且呢，梁宏达呢也收过很多的恨国公知的徒弟。你比如说这个在恨国党里边比较低级的小丑陈秋实，以前的时候我那个节目里边就讽刺过陈秋实。大家都知道陈秋实是个什么人是吧？号称自己是公民记者在武汉疫情的时候跑到武汉去到处拍，结果呢被管控给那个叫监视居住当时我就明确的预言，我说陈秋实这2天就得进去，果然进去了吧？进去以后这个遣返回他的老家，然后呢是监视居住。我当时我就说，我说如果有人自称公民记者的话，那是不是有人要称公民警察了？我是不是随便上街就可以拉根绳就在那收费了呀？我是公民收费员啊，这是个很可笑的一个词儿，知道吧？而且呢，这个陈秋实就是梁宏达的徒弟，而陈秋实呢又爆出了内幕由于内讧爆出了内幕，这个梁宏达的脸老脸这回是掉到地下了，又让人家网友踩到地下蹂躏。那个到底怎么回事呢？张雪峰英年早逝是吧？他呢去世了之后呢，这个梁宏达呢做了一期节目。你知道梁宏达在油管有个频道吧？他做了一期节目，他说了一下，他说张雪峰是他的徒弟。结果呢，这个视频被搬运回网内，在 B 站上一播好多人就开始嘲讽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今年3月中旬，我确定了25号要去苏州访友加上办事的行程。这么确定的行程之后呢，我给这个张雪峰发了微信，我说我呢3月25号到27号要到苏州。然后张雪峰呢给我回了微信，说师傅，有人说什么？他管你叫什么？对，他管我叫师傅。张雪峰是我的徒弟，我在这里先跟大伙正式声明一下。至于怎么拜的师为什么拜师一会儿我跟您细说。他说师傅，我25号到27号都在苏州，您看我怎么安排您的行程怎么招待。我说你什么都不需要，就是25号晚上你过来，我跟这边几个朋友吃饭，你过来一起吃个饭。我说你也很忙，我也不耽误你的时间。这不就确定了3月25号晚上我们在昆山准备吃饭。那么24号我是25号上午起的程，24号的时候因为咱们提前1天嘛，要跟他再联系一下，他就没有给我回微信。这时候是24号的中午。那么下午就传来消息了，说张雪峰在这个中午跑步锻炼的时候，突然间出现心脏骤停，送到苏州的医院在抢救。然后晚上的时候，他所在的公司风学未来公司对全社会发布了一个公告，就是因为心脏骤停，张雪峰永远的离开我们。这个消息传来呢，
我身边几乎所有的人，没有一个人不感到意外的，因为张雪峰呢是1984年生人，他现在还没有过42周岁的生日，他刚刚满41周岁，时间不长。你想，作为一个41周岁的一个男人，而且现在他的事业可以说正在巅峰状态，突然间撒手人寰，这得说所有的人，包括不同意他观点的人，跟他站在对立面的人，对他有恶感的人，可能这个时候也会油然而然地生出几声叹息。哎，人生无常啊！因为中国人讲嘛，死者为大，所以在这个时候，我身边几乎所有的人，梁宏达亲自说张雪峰是他的徒弟，死者为大嘛。哎，这个老梁知道自己在这个中国舆论场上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名声，那就别再蹭你徒弟。当然了，也有可能不是，这个事儿还内讧。那张雪峰和梁宏达有交集吗？有交集。介绍好，这个大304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就是让学习变得更快乐的张雪峰老师。那么大家可能在网上多多少少都看过一些我的视频，尤其是跟这个梁老师您的一个高徒啊，就是曾经在一个节目上稍微有那么一点小也不高，1.70米多，就比他稍微我比他稍微高点可能有的朋友在网上看到过这个视频，对，这是一档电视节目里边呢，两个人就考研是不是人生一条必由之路呢？提升的必由之路，这是他提的，我没提这个。看来张雪峰和老梁的确是以前有过交集。那老梁说张雪峰是他的徒弟，也并非是空穴来风，是吧？那至于一个爱国大 V 为什么拜了一个恨国公之为师傅呢？这就不好说了，是吧？有各种各样的原因，也可能这个后来个人的思想都发生了转变尿不到一壶里边去了，那也可能是挂着一个这个面具，这咱不好说这不我不评价不过这个事情呢，他们梁宏达的这个恨国徒弟之间反倒闹起内讧来了。这个所谓的公民记者陈秋实这个脑子就不老好使的，你知道吧？当时他为了支援香港的那个月游那些黄师们，不是把一个那个香港的老伯给点了吗？是吧？当时呢，这个方舟子不是号称科普作家吗？后来也到美国变成那个恨国党嘛，是吧？方舟子就说那个酒精说在那个手臂上只是表层根本就没事儿。然后呢，就这个陈秋实这可能这脑子有点毛病吧他就真信。他呢就在他家里的储藏室里边就想试试，说那个香港老伯没事儿那个那帮黄师们没有严重的伤害他，然后在自己的胳膊上他就撒了一层酒精，然后一点，结果扑不灭了，差点把自己给点了天灯那个视频让大家好吧乐了好几年是不是反贼嘛，反共必脑残嘛陈秋实其实就是这么一个脑残。这个陈秋实和这个张雪峰他们闹内讧了。如果都是徒弟的话，闹内讧了嘛。陈秋实在去年的时候就说说人出名之后很容易觉得自己啥都懂，张雪峰只是个考研机构的销售，他点评的所有大学专业他自己都没有读过也没有从事过，但是这个大网红对普通网民的影响却是巨大的。男女都怕入错行，选专业选大学是绝对的人生大事，却被这个小丑做成了一门生意。那位说这听出一股酸味来是吧？陈秋实也想做网红，结果他选的路不对，人家张雪峰成了大网红，而且是成了亿万富翁了。陈秋实这个酸味
是吧？从骨子里边就飘出来了，是吧？问题是，他还做了一期视频，专门做了一期视频，这是25年9月份，好像是我看一下，25年9月6号的时候。嘿，同学你好，我是秋实。今天是9月7号，我在广州呢。作为一个东北人呢，我来广州这边的机会比较少。我们北方人也一直都很羡慕人家南方人、广东人这边会做生意、会赚钱。所以这次来呢，我就给自己留出多一点的时间，想在广州、深圳多走走、多转转，希望能了解一下这儿的历史人文，也能够学习一下这儿的商业模式。我今年40岁了。按照之前的约定，9月份我就正式离开上课喜剧了。哪儿也干不有成。朋友不理解，说上课喜剧不是发展挺好吗？现在全国都建了6个剧场了。没错，确实发展得很好。2年前，2023年，我哥们儿带着钱，在我最窘迫的时候来到青岛建了这么一个脱口秀俱乐部。2年时间，现在我们有6个剧场，演员也登上了一些大节目，出了名了，是发展的还不错。但是我觉得，我马上就40岁了。人到中年，40不惑，应该找到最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和赛道。我虽然是个东北人哈，也一直认同自己是个东北人，但是其实我并没有东北人那种天生的幽默感，我不像绝大多数东北人一样笑话段子张嘴就来，所以我觉得脱口秀这个行业也并不适合我。好在呢，我们上课喜剧在北京的剧场里边也建了小酒吧。我这个人唯一的不良爱好就是爱喝点小酒，吃喝嫖赌抽，我就只占一个喝。所以今后我们有了自己的酒吧，有了自己的精酿红酒，也期待着跟互联网上的五湖四海的朋友能够一起喝一杯聊聊天。今天的视频呢，咱们想聊一聊这个炙手可热的张雪峰老师。其实我非常的不想谈论他，一方面就是我觉得个人私德的问题不值得拿到公众平台上来讨论。正所谓说人是非者必是是非人，我自己真的不想当一个搬弄是非的人，更何况人家比我有名，比我有钱，粉丝比我多，我敢批评人家，那粉丝上来就骂娘了。而且你点评一个比你有钱比你有名的人，显得你就是羡慕嫉妒酸葡萄心理。我确实羡慕张雪峰老师的才能，还有人家的财力，但是我并不钦佩和他的人品。我之所以今天要聊一聊他，是因为我跟他之间有一些交集。一方面，我们都是东北老乡，他是齐齐哈尔的，我是黑龙江大兴安岭的。另外一方面，我拜梁宏达老师为师，是人家正式的徒弟。张雪峰老师也曾经3番5次的要求拜梁宏达老师为师，但是这么多年，梁老师一直没有明确的答应。因为梁老师在收徒方面会有一个漫长的考核期，当初考核我至少3年多的时间，不只要考核你的口才、你的才华、你的专业技能，也要考核你的道德、人品、情操。现在想想，我真的是一身冷汗，真的后怕。幸亏梁老师这么多年来没松口啊，因为要让我跟张雪峰这样的人成为同门师兄弟，真的是我人生中莫大的耻辱。张老师有钱会赚钱，他自己都说嘛，我隔一段时间我都上热搜。确实，张老师每隔一段时间就发表一番暴论，获得一大波流量，然后再把自己的流量变成钱。张老师也用自己的钱做了一些慈善。咱们看任何人，咱都不要一棍子打死，人家做的好事儿，咱们要客观的来看待。我今年40岁，张老师比我大1岁，他去年刚过完40周岁的生日。他过生日的时候呢，搞了个大派对，给自己的员工发了很多的现金奖品福利，他对自己的员工特别好。去年赶上有些地方闹灾，他给灾区的人民，给一些贫困地区的人捐了很多的现金和物资。人家做的公益的事情，咱们要看在眼里，咱要说出来。但另外一方面，每次做慈善，人家都能获得巨大的流量，他每次都能把流量变成钱。而事实上，他的钱是怎么赚来的呢？一定程度上说，不就是利用中国经济下行、就业市场低迷、学历贬值、学生和家长陷入了严重的恐慌这种焦虑的情绪，病急乱投医，才会花几千上万元去购买他的产品呢？而如今中国年轻人的失业率高达20%左右，那些购买了张老师产品的人，真的成为人中龙凤，在职场上混得风生水起了吗？利用经济下行、经济萎靡、群众的恐慌心理来赚钱，这不就是发国难财吗？这跟在疫情期间倒卖救灾物资有什么本质的区别吗？他说打仗只要枪声一响，他就捐1个亿，他能不能捐？我信不信？我信他能掏出1个亿，但我也相信，
精明聪慧如张老师这样的人，他捐1个亿，也一定能够从这场战争当中，他再赚个10个亿、8个亿。恨国公之的徒弟闹内讧，问题是，这就有一个问题了啊！到底是你陈秋实说谎呢，还是说梁宏达说谎呢？如果没收人家张雪峰，没有经过恨国的考验，张雪峰爱国不行，不收啊，那你梁宏达现在宣布张雪峰是你徒弟，你这是在蹭张雪峰的死后的热度，给你自己脸上贴金，把张雪峰钉上一个恨国的棺材钉，这也太不地道了吧。那如果是真收了张雪峰了，那你这个恨国徒弟靠在海外的油管，当然了，他师傅现在也是在海外的油管上靠这种舔这个独轮运的屁股为生嘛，就是这恨国党的这点流量嘛，尤其是台湾那些犊子们的流量嘛，是吧？以这个为生嘛，那你这个陈秋实，你这是在说谎啊，你这是在污蔑你师傅呀所以说这个恨国的师徒俩说的对不上啊，老梁啊，你这个脸皮呀又被人家让你徒弟给你接下来扔到地下，又让这些网友们踩是吗？哎呀，说老梁也可惜，这么好的口才的一个人，怎么就在大陆混成了一个被封杀的公知了呢？还是那句话，反共必脑残。点个订阅，咱们下期再聊。